兄弟们，超级空投已经投放了，我们是时候该出动了。这个空投不说100%8%、80%90%都是有人舔的，你们看我就知道，竟敢顶着空投舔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像这种队伍一般都是辐射区出来的，有多肥我就不多说了，把他们打了就相当于拿下了整个辐射区的物资，所以我是不可能让你们撤离的，好吧？OK， 这2个人已经倒了，他们还有队友，我们要小心一点了。这里发现一个细节。好家伙，我的8倍镜旁边竟然蹲着一个人，幸好我发现的及时，不然就废了。等了这么久，他们应该走了，那我们就过来舔包。这个包金光了一把金色的钢筋，还有金票，简直是顶梁柱呀！然后另一个包也有一张金票，得知了，好吧，兄弟们，是时候该召唤我的大雄狮了。想必看到这个动作，你们应该都知道我要干什么了吧？极限撤离从来不缺乏有勇气的挑战者，然而雄狮会赐予我极限撤离的勇气。OK 啊，兄弟们，我们直接开跑就完了。说实话，最近老是撤离失败，但是这又如何？就算我没装备了，我还是一样每把都必须挑战极限撤离，好吧？兄弟们，最近不是快破30万粉丝了吗？我必须回馈你们一波，感谢你们一路的支持和陪伴。看看这上面有没有你，没有也不要急，迟早轮到你。